后盖里有一张折得方方正正的纸条，纸条表面落满了灰尘，似乎在电视机盖子后有些时日了。杜师傅的好友没把纸条当回事，取出来后便放在了一旁，继续检查着电视机的零件。但杜师傅却对这张莫名其妙出现的纸条充满了浓厚的好奇，为什么一张纸条会平白无故出现在这么奇怪的地方？出于好奇，杜师傅将纸条打开，只见上面写着2行字，大意是自己被绑架了，快救命！字的下面还有简易的示意图，上面的救命着重写了2遍，旁边还附有周姓父亲的电话号码，底下的示意图画得很简陋，但是也不是不能看明白。杜师傅大概猜出纸条主人的家在一个叫曾强宝家的不远处，而这个叫曾强宝的人绑架了这张纸条的主人。张师傅看完以后以为这是哪家小孩做的恶作剧，也就没有在意。但杜师傅保持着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心理，顺着纸条的电话号码打了过去。